爸，干啥呀？差不多得了，我妈也没说啥。他还得说啥呀？犯这么大错误，他还说啥呀？千言万语也弥补不了他的错误。过去我犯点错误，就让我做仙人球。今天你犯错误了，咋办？让你也做个仙人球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太好了！好什么好？你就别跟着添乱了啊！刚子，哎，我被评为咱社区优秀家属了啊！看看我的奖杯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太漂亮了。嗯，大米啊，啊，我的好大米，你这么多年的努力，终于得到大家的认可了。嗯，爸，妈，看见了吗？我媳妇的奖杯来了，第一个奖杯。对，你媳妇奖杯来了，我媳妇把她自己的终身成就奖摔了。大米，你看看，她摔的。妈，你这是干啥呀你？你不要给我，你干嘛把它整坏了呀？你说平时你稀了马哈的摔个碗摔个盘子那不算啥，这是奖杯呀，你以为这是我爸呀扒拉来扒拉去的？哎呀，大姑娘啊，这奖杯是妈得的，它不是你的，你干嘛这么生气呀？连你都是我爸的。姑娘啊，这奖杯呀是值得纪念，可是作为一个演员呐，他的荣誉在观众心里边。大姑爷啊，哎，买瓶胶水把它粘上得了啊。好的，妈，妈，你说的太棒了，妈，我挺你。爸，你看你这就你就小心眼儿，这事你就做得过分了。刚才你把它摔坏了，我让拿胶水粘一下就完了，你非得不粘，完了你非得演这么一出戏，而且你这戏表演得很拙劣，你没有。张刚子，你刚才说的啥？那个，爸呀，我刚才是不是多说了一句话呀？你哪句话都不应该说。刚子，往下说。那个，我就是我刚才说，我就是说，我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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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呀！别妈妈的，接着说。就是我刚才说，就是胶水。对，就是胶水。老范头，走，过来。老范头啊，老范头，胆肥了是不是？啊，碰瓷还碰到我这儿了，对不对？说说吧，下一步你该咋办？明白。明白，拿去。哎，爸，别去，别去，别去。妈，妈，你别生我爸气了，啊，你消消气儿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我爸对您这个奖杯啊，真的是特别珍爱。天天的擦呀，您看擦得多亮，比他脑袋都亮。您看我爸脑袋上您都见过汗，这奖杯上您见过一粒水珠吗？就您前一段时间不是出去旅游了15天吗？我爸想您呢，他想的没办法了，他就天天拿着您这个奖杯他抚摸。您看把这把玩的都已经出了包浆了。是妈，我们看着都嫉妒。哎呀，行吧，坐下吧。坐下吧。哎哎，你怎么坐？哎，爸，你别坐地下吧。你犯错误了，坐这地方行。不是，爸，你说你天天你这么紧张，为啥呀？妈，你说你为啥跟我爸生这么大气呀？哎呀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爸有时候说瞎话啊？哎呀，这个奖杯呀，啊，它不重要。我最生气的真就是他跟我说瞎话。我说老范头，你有啥老糊弄我呀？啊？我怕你让我做那仙人球。老范头。你跟我说良心话啊！我真让你做过仙人球吗？没有啊，爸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这天天街坊邻居，你老嚷嚷你做仙人球，说上半月扎刺儿，下半月拔刺儿，合着你没做过呀？不是，你这人也实惠，那刺儿真扎进去了，能拔出来啊？爸，
看还是我妈疼你，是这要刚子敢把我这奖杯弄坏了，我真让你坐仙人球。你放心，我坐一宿，还是你妈好。行了行了，起来吧，起来，起来，别搁那整的可怜不使劲的。起来吧。那我把你奖杯弄坏了，你不心疼啊？哎，说实在的，我咋不心疼啊？啊，可是我这辈子啊，那荣誉多去了。别的咱不说，就说我身边这几个儿女吧，那都是我的奖杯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哎，爸，我发现我妈现在说话是越来越有水平。